第1109集。只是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在游乐场的另外一侧，林雨桐和他的好友李娜也在这里散步。尽管林雨桐得到了叶浩轩已经回国的消息，但是这几天他的心情还是相当的烦躁。那一天他被下药时的场景就好像是过电影一样，一遍一遍地在他的脑海里面过来过去的。越是回忆，他越是觉得自己不会看错，那天那个人就是叶浩轩。可是他不明白为什么叶浩轩要躲着自己。这个混蛋他说过，来到美国就是来找自己的。自己日盼夜盼，盼了将近两年了，可是他盼来了什么？盼来的却是叶浩轩莫名其妙的失踪。雨桐，你的注意力貌似还是有些不集中啊。李娜有些无语地看着林雨桐，她非常担心自己的好友。林雨桐这几天一直是不吃不喝的，她甚至连觉都睡不好。她只睡了一会儿就从梦中惊醒，而且天天的出事，精神一点也不好。李娜知道自己好友的情况完全是被那个叫叶浩轩的混蛋给害的。他也知道有关于叶浩轩的一点事情，那家伙就是一个花花大少啊，据说女人不少，而且还是什么医生。不过不管他是谁，把自己的朋友活儿都勾走了就是不对。李娜现在对叶浩轩的意见非常的大，她觉得是叶浩轩害的自己这位好友，茶饭不思的。我没事。林雨桐摇摇头，随即勉强地笑了笑。你看，我不都陪着你一起来这里散心了吗？不管怎么样，至少我没有把自己关到屋子里，这就是一个好的开端，不是吗？是，这就是一个好的开端。可是你该开心一点啊，你看周边的环境这么好，你难道一点精神也提不起来吗？李娜有些无语地摇摇头，随即她叹道：你爸都说了，叶浩轩已经回国了，那天救你的人根本不是他，你难道不相信你爸吗？我当然相信我爸，但是有些时候，家长会因为孩子们的心情而编造一些谎言，我丝毫不怀疑我爸就是这样的。林雨桐叹了一口气，我生在一个什么样的家庭，我心里最清楚。有些事情，我爸是根本不允许的，也不想看到的，所以……你在说什么呀？李娜有些生气地看着林雨桐。他是你爸爸好不好？那见过有哪个爸爸不为自己的儿女着想的？李娜是个乖乖女，在她眼里，父母就是神一般的人物。只会一心一意地对自己的女儿好的人。林雨桐刚刚说的话让她十分的生气。我又没有说他们不为我好。林雨桐叹了一口气道：正是因为他们对我太好了，所以有些时候他们会对我撒一些善意的谎言。我爸说他回国了，他没事，但是我总感觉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那天晚上我也绝对没有看错，救我的人就是他，绝对错不了。我甚至在这里还能感觉到他的呼吸。林雨桐痴痴地看着前方，真的，他真的感觉到叶浩轩的气息，他觉得那个男人和自己很近很近。疯了。李娜有些无语地摇摇头，她叹了一口气道：雨桐，我知道现在说什么你也听不进去，但我真的希望你能看清楚现实，你到底想清楚了没有啊？如果他真的在美国，那为什么他不来见你呢？如果他真的救了你，但是酒吧的人为什么一直要否认他呢？我知道，太过于思念一个人，会让人变得有些傻。现在你就是这种情况，醒醒吧，叶浩轩不在这里。他乘坐的飞机失事了，这件事情你几个月前就知道了。你闭嘴！
林雨桐怒了。你说我闭嘴？李娜瞠目结舌地看着林雨桐，她有些生气地一跺脚。我是你的闺蜜耶，也是你最好的朋友，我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好，可是你现在让我闭嘴，你有没有把我当作朋友啊？你说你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成朋友？李娜越说越有些激动了起来。在你伤心的时候是谁在来安慰你啊？你在酒吧出事的时候是谁第一时间跑上来救你的？要知道我以前可是连酒吧的门都没有进去的乖乖女。娜娜，那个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林雨桐知道李娜是一个玻璃心，她心地善良，但是也正是因为这样她才受不得一丝委屈，只是刚才一个劲儿地说叶浩轩的坏话，所以林雨桐才有些接受不了。她现在最接受不了的就是有人说叶浩轩的坏话，别的都能忍，唯独这个不能忍，谁都不行。算了。李娜叹了一口气。你现在的心情我也理解，但是我只想告诉你，他不在了，至少他不在美国。他在，他就在这里，在我身边。林雨桐固执地说。彤彤，我不想跟你争论什么，你只是一个劲儿地存在在自己的幻想里，到现在还走不出来罢了。说真的，我现在有些可怜你，无非就是一个男人罢了，犯得着你如此上心吗？李娜摇头。或许我得给你一些时间让你静一静。我真的觉得他就在我的身边，一直都未曾离开，他离我很近很近。林雨桐的脸上带着一丝迷惑，他现在真的不知道如何是好。他一直觉得叶浩轩在自己的身边，离自己很近，可是他却一直见不到他。或许李娜说的对，自己真的是中毒太深了。叶浩轩在不在国内，但是他也不可能在美国的。数月前他所乘坐的飞机在半空中失事，而失事的地点是美国附近海域里最危险的地带，基本上是没有生还的可能的。但是林雨桐一直觉得他还在，他一直都在，只是他有困难不来看自己罢了。直到现在他才觉得自己的理想破灭了。林雨桐的眼泪突然如泉涌一般的出现了。当一个满怀希望的人被打回现实的时候，这个人的心情一般都是崩溃的。现在的林雨桐就是那样的心情，他弯下了腰，捂着嘴不让自己哭出声来。这是这几个月以来他第一次流泪，哪怕是当听到噩耗，哪怕是叶浩轩没有按照约定来这里找他，他都从来没有这样哭过，因为他的心里一直是抱着希望的。他觉得叶浩轩一定会来的，因为他是一个守承诺的人，他会来这里找自己，但是他说过的他绝对不会食言。可惜一眨眼三个月过去了，叶浩轩始终没有消息。虽然父亲打来电话说叶浩轩已经回国了，但是对此他却一点也不相信，因为父亲一直想让自己回国，他无非就是想用这个方法骗骗自己罢了。雨桐，雨桐。李娜吓傻了，她没想到自己刚才一通怒斥竟然引起了林雨桐伤心的地方，现在看着林雨桐失声痛哭的样子，她反而有些手足无措起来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说那样的话的，可是我这也是为了你好。你看看你自己现在都成什么样子了。李娜扶着林雨桐坐到了一边。不怪你，真的不怪你。林雨桐终于哭出声来。是我太固执，是我对那个男人用情太深，是我一直一厢情愿的想他回来，现在是你骂醒了我，他不在了，他永远也回不来了。
哪有，这个世界上是有奇迹的，你应该相信会有奇迹的发生。李娜是一个心肠特软的女孩，刚才她气林雨桐有些不争气，可是真的等她哭出声来的时候，她又有些于心不忍。毕竟她和林雨桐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看到好友现在哭成这样，她也于心不忍。她只想想办法劝林雨桐看开点，尽量的开心一点。我看清楚了现实，我看清了。林雨桐摇摇头，她的泪如泉涌一般的涌了出来。让我一个人在这里静静好吗？可是李娜实在是不放心林雨桐，上一次林雨桐心情不好，自己一个人跑到酒吧，结果差点出事儿。他现在说什么也不敢把林雨桐再一个人丢在这里了。娜娜，我求你了好吗？我只想一个人在这里哭一场，在这里静一静，在这里好好想一想，我哭过之后就会想明白的，好吗？林雨桐哭得更加的凶了，她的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从眼角里滑落下来，那副模样人见犹怜。那好吧。李娜实在是不忍心看到好友哭成这样，她只得微微的点点头道，那雨桐，我先走了，如果有什么事情你在这里给我打电话就好了，我马上就会赶过来啊。林雨桐闭着眼睛点点头，她的眼泪始终都没有断过。李娜虽然不放心，但是现在他也无可奈何，他只得一步一步地向前走，时不时不舍地回头看了一眼自己的好友，最终咬咬牙离开了。因为他觉得现在劝林雨桐是没有用的，劝也没办法劝醒的，只得让他自己慢慢地走出那个阴影，让他自己慢慢地接受现实，那样的话还有可能快速地从阴影里走出来。终于剩下了自己一个人，林雨桐的情绪一松，她再也止不住地哭出声来。记忆中的叶浩轩渐渐地模糊，因为想得太多了，所以她甚至有些记不清楚那个男人的模样，但是那种刻骨铭心的感觉却是永远都忘不了的。这些天来她承受的压力实在是太大了，现在她只想宣泄一下，让自己好受一些，哭是最好的宣泄方法。只是这些天来的委屈与担忧一股脑地涌出来，一旦开始再也无法止住。记忆中那个男人的模样渐渐地出现在脑海里，他还依稀记得那个男人长得什么模样，他还记得那个男人因为自己的暴脾气把自己称婆婆女暴龙。但是现在一切都渐渐地离自己远去了，林雨桐始终没有办法让自己从那份悲伤中超脱出来。于是在这个游乐场里就有这么一副情景出现，一个漂亮的不像话的女孩在这里失声痛哭，不顾一切的大哭。女孩很漂亮，她是一个东方女孩，很具有东方女人的那种古典美，哪怕是现在她哭得梨花带雨的，那份属于东方人的唯美仍然是吸引了好多的人。不时的有人上前去问女孩是否需要帮忙，但是女孩只是一个劲儿的摇头并不说话。哭多了会伤到身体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个声音在林雨桐的耳边响起，声音并不大，而且还带着一丝淡然，同时一张纸巾递了过来。尽管这个声音很平淡很自然，但是在林雨桐看来，这声音却像是平地一声炸雷一般响起，而递给他纸巾的那只手却是显得那么的熟悉。林雨桐猛地抬起头，他震惊了，他缓缓地站起来，眼角还油渍带着泪水，他一脸不敢相信地看着眼前的这个男人。那张朝思暮想时时在自己梦中出现的面孔
现在竟然就站在自己的跟前。这是叶浩轩，真的是叶浩轩。他离自己很近，他感受得到他的体温，感受得到他的呼吸啊，甚至还感觉得到他的心跳，一切都是那么的真实。如果这是个梦，他宁愿一辈子都不醒来。看着眼前这个女孩呆立当场，叶浩轩有些尴尬地笑了笑。刚才他散步到这里，看到这个女孩在失声痛哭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女孩给叶浩轩的震动很大，看着她哭成了一个泪人，一抹刺痛在叶浩轩的心头涌起，他不由自主地走上前，想问问这个女孩到底是怎么了，她为什么会哭成这样。如果她需要帮助，叶浩轩会毫不犹豫地帮助她，如果她有心结，叶浩轩会尽最大的努力帮她解开心结的。他只想让这个女孩开心，不知道为什么他会有这种感觉，他只是觉得这个女孩身上有什么东西把自己和她紧紧地连在了一起。叶浩轩，林雨桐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他只觉得眼前的一切是梦，因为这些天来他做过太多的这种梦了。他每次都会梦到叶浩轩出现在自己的眼前，但是每当他欣喜若狂地扑上去的时候，梦突然醒了。哪怕是梦，他也希望这个梦能这样一直地做下去，永远都不醒来。是我，你认识我？叶浩轩诧异地看着眼前这个女人，他的双眼因为刚刚哭过有些红肿，但是他上来就叫出了自己的名字，这让叶浩轩有些诧异，他难道认识自己？不太可能吧，美国好歹也有几亿人民呢，认识自己的人该是有多小的几率才能碰到自己，可是他现在就在这里碰到了，而且这个女人看起来还真的有些眼熟呢。你是叶浩轩，你真的是叶浩轩？林雨桐欣喜若狂，她想扑过去紧紧地抱着这个男人啊，再放声痛哭一场，把自己这些天来的委屈与思念通通地发泄出来。她也想上去毫不留情地抽这家伙几个耳光，给他点教训，教训他动不动就和自己玩一次失踪，害得自己朝思暮想了这么久。但是他又不敢，他生怕这是一个梦，碰一下叶浩轩他马上就消失了，他也生怕自己抽他两个耳光，这家伙在梦里给自己甩起脸子，然后转身和别的女人走了。我是叶浩轩。叶浩轩点点头，你认识我？天啊，我这是在做梦，我这真的是在做梦吧？林雨桐有些语无伦次，他真的有些无法接受眼前这个事实，叶浩轩竟然真的出现在他眼前了，而且他那么的真实，在自己的跟前触手可及。啊，你这不是在做梦？叶浩轩笑了笑，虽然这个女人看起来熟悉，但是他还找不出来有关于这个女人的任何一点记忆，只是他觉得这个女孩子傻傻的，挺可爱的。这是真的，你是在现实的生活中？我是叫叶浩轩，请问你……他把自己的手指放到唇边，然后重重地咬了一下，鲜血淋漓，是指连心呢？那种几乎痛入骨髓的感觉终于让林雨桐确定了，他并不是在做梦，眼前这一切都是真实的，这就是叶浩轩，他来了，他真的来了。哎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你这样不痛吗？叶浩轩吓了一跳，他不知道为什么林雨桐会做出这么近乎于自残的方式，他连忙抓住他的手，然后为他止血。